大家好，我是晚风。最近大家《山河令》追得怎么样了？是不是已经和我一样完全陷入了温客行与周子舒的爱情呢？那么这一期我们不妨就来一起聊聊这段刀堂起飞，让人又哭又笑、感慨万千的神仙爱情吧。正式开始之前呢，请大家首先把神仙爱情打在公屏上。如果一定要给温州之情加一个标签，那一定是双向救赎。背负着无限伤痛、对生命彻底绝望的两个人，在爱中实现了对彼此的救赎。这就是温州之情最为动人的设定，也是晚风我将之称为神仙爱情最为重要的原因。温客行狠绝毒辣的鬼谷雇主，他幼时为求生啃食了父亲的尸体，被鬼谷作为天生的恶鬼收留。20年来，温客行在鬼谷中过着暗无天日、你死我活的争斗生活，就是为了有朝一日得报血仇，将害死他父母的那些所谓的江湖正道人士和鬼谷的魑魅魍魉通通送上黄泉之路。周子舒原四季山庄的少庄主，他带领山庄旧部投靠了晋王，创立了天窗。但是后来久久归依，81位兄弟除了他自己全部殒命。心如死灰的周子舒给自己打入了7窍3秋钉，以求脱离天窗。最终换得了自由身的周子舒也只剩下3年寿命，他遂决定浪迹天涯，在余生中做一位逍遥散人。然而这样的温客行和这样的周子舒却相遇了。正所谓一入红尘便生因果，自此一切便发生了命运般的改变。有些人天生就是知己，周子舒和温客行便是如此。他们都曾于黑暗中行走，有着不堪回首的过去，但同时他们也依旧拥有着最纯善的人性的底色。这就是为什么当作风狠辣的温客行看到安吉4贤因自己的计划而死，竟会内心震动，甚至失了分寸。同样的，这也是为什么消极避世的周子舒竟会答应一路护送少年成灵，甚至不惜再次踏入江湖纷争。对于温客行而言，周子舒代表了人世间的善，具有着指引和召唤的意义。在天涯客原著小说中，结尾处有一句非常重要的台词，就是身负重伤的温客行对周子舒说：“你身上有光，我想抓来看看。”所以对于温客行，周子舒就好像一座灯塔，有他在，温客行才能找到从地狱通向人间的路，才不至于迷失方向。而最终也正是周子舒用他的包容与善良，将温客行从不人不鬼的魔头度化成了一个真正的人。这里不得不说，张哲瀚把周子舒这个具有救赎色彩的，仿佛浑身上下笼罩着一层光晕的神女形象演绎得太完美了。大概这也正是这位小哥哥能让姐妹们齐呼老婆的原因，当真是得妻若此，复何求啊。对于周子舒来说，温客行则代表了人世间所有美好的羁绊。无辜的鲜血，同门的生命，就像沉重的枷锁一样，压得周子舒喘不过气来。人生于他而言早已成了一场苦行，失去了所有的价值与意义。所以最终离开了天窗的周子舒别无所求，但求一死。而此时温客行出现了，他凭着插科打诨、疯话连篇、胡搅蛮缠的禅功，竟让周子舒再次感受到了人与人之间的牵绊与温暖。而他与子舒成为师兄弟的前缘，则更让子舒重新燃起了生的渴望。这份双向救赎的爱情在全剧的第12集达到了一个极大的高潮。暖阳之下，温周二人浅斟低酌，温客行笑问子舒：“所以你觉得我是个好人？”当听到周子舒肯定的答复后，温客行那种掩不住的欢喜充满了眼梢唇角。接着他说出了《山河令》中那句堪称封神的台词：“活着给太阳晒着，还有个人的名字给我这么叫着，真的挺好。”我严重怀疑就是因为这个片段，《山河令》当晚的豆瓣评分直接狂飙了 0.2， 从 8.4 升到了 8.6。所以说到这儿，还有人要问，为什么我们要磕男男 CP 吗？这不过是2个孤独纯粹的灵魂的相互靠近与救赎，是男男、男女、女女，又有什么重要的呢？说完了这场爱情双向救赎的意义，我们再从情节设定上来看看这场爱情中的矛盾处理。编剧在温客行和周子舒的矛盾处理上非常的高级，绝对不是那种莫名其妙的误会梗和撒狗血的插足梗。而这也正是晚风我称温州爱情为神仙爱情的第2个原因。我们简单举几个例子。
例如，面对不愿袒露心扉的温客行，周子舒并没有恼怒，而是率先坦白了自己的身世，并意味深长地说了句：明知不可为而为之，明知人心难测而信之。这种关于矛盾的处理手法，比那些哭天抢地、婆婆妈妈的剧情不知高级到哪里去了。再例如，当温客行得知周子舒命不久矣的那个雨夜，周子舒说：还好，时间还够多，够我们把天下的精酿品尝几轮了。可是，如若这样，陪你走完人生最后篇章的我，将情何以堪呢？所以，温客行不禁悲从中来。原来我这一生来来回回，还是不合时宜这4个字。想要的东西要不起，想留的人来不及。这种我把你作为人生故事的起点，你却把我作为人生故事的终点的矛盾，真的是又刀又高洁，还带着点刀口舔汤的虐感和刺激感。再有，我还记得原著小说中有这样一段对白，周子舒问温客行：我若死了，你不亏？温客行答：亏，我一辈子没有这样亏过。哎呦，不得不说，周子舒命不久矣的这种设定，着实给这份爱情平添了一份稍纵即逝的末日美感。而这种绝境之中的不问明日的决绝与壮烈，又进一步将这份爱情的神仙感推向了极致。双向救赎的动人设定与不落俗套的矛盾处理，这样的爱情，谁不说一句神仙呢？别告诉我还有人没开磕啊！好了，这一期关于《山河令》中绝美的神仙爱情，我们就聊到这儿。我是晚风，我们下期见。